有想过键盘可以被一分为二，却还是跟屁股一样可以正常使用吗？今天我要介绍的是一款开源的分离式键盘。分离式键盘这类型的产品其实已经非常的常见，开源的 DIY 方案也有非常多种的选择，从 Eagle Dome、Chrome、Lily50A 到我最近图文分享的 Redux， 其中我之前也 DIY 过几款。但是由于这些键盘完成后的体积都偏大而且厚重，就造成外出使用上的不方便，而且如果没有手托的部分，其实就不好使用。所以除了携带厚重的键盘外，还要外加上2个分离的手托。于是我在网络上搜寻相关的解决方案。Shuffle Keyboard 这款可以安装凯华矮轴又带有旋钮可以自定义使用的分离式键盘，除了支持多图层功能外，整体使用起来的体验真的很棒。尤其是如果你原先就已经习惯苹果键盘手感的话，很快就能适应有更棒回馈的 Shuffle Keyboard。因为原本在 Redux 上使用的是 MX 红轴的部分，所以这次我选择了凯华茶轴来进行使用。茶轴使用起来更安静也更低调，搭配上键盘整体全白的配色，更因为整个机壳都是 PCB 堆叠起来的，完成后的质感真的很不错，搭配上2个小萤幕的科技感也很强。Shuffle Keyboard 整体的体积因为安装矮轴以及按键数量比 Redux 来得少，整体高度也不需要手托就可以很轻易的做使用，也很容易收纳起来带出门。不过 Shuffle Keyboard 第2版开始就只支持 MX 的乐插拔套件，如果有想要安装炫彩灯光的朋友，也可以参考 Shuffle Keyboard RGB 的版本。当然神人要改成无线版也是有可能啦。这类型的分离式键盘除了长期使用下来比较舒适之外，客制化 DIY 的配置更是能够发挥个人的创意。但是对于一个新键盘的特殊排列方式，都是需要一段时间学习跟适应。我个人来说，英打的部分适应速度很快，但是在中文输入的部分还是有一点不容易，相信要多花点时间就是了。那这边分享一下整个 DIY 制作 Shuffle Keyboard 的过程。焊接的时间非常的长，而且零件非常的小，所以非常需要耗费眼力。
好啦，那今天的分享就到这边结束了，也请大家帮忙按赞、订阅、留言，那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